小心空调病。一有空就把自己关在空调房里摊大饼，一整天都不挪窝。听说过这5种空调病吗？1. 空调会带走空气里的水分，时间长了，不光嘴唇干、眼睛涩、鼻子塞，皮肤还会因为缺水而长细纹，再贵的护肤品都白用。2. 开空调时关上门窗更省电，可是空气不流通，这2类东西就会变低，除了影响睡眠，还会增加得呼吸系统疾病的风险。3. 88%的家用空调散热片上细菌总数超标40到100倍，细菌和病毒不断繁衍下一代，占据床单、窗帘和家具，可能导致头晕、感冒、哮喘、过敏。每年用空调前记得清洗滤网，还可以找专业人员对空调全面消毒。4. 室内外温差超过7度，一冷一热会让毛孔来不及反应，甚至引发血管急速收缩，容易头晕头疼。5. 冷风直吹会刺激脸上的神经和血管，供血不足的结果就是面瘫。不管是空调还是电扇，避免直吹身体才清凉又健康。想第一时间看这么多有趣的视频和漫画，快来关注女子力科学社吧！